警报。陆上警报的区域涵盖了花莲、台东以及苗栗以南地区跟澎湖、金门。台风中心在今天早上8点的时候，已经来到我们鹅銮鼻西南方大约170公里的海面上。台风的强度维持中度台风，暴风范围大概是280公里，因此台风的暴风圈已经涵盖了我们南部跟东南部的陆地。预计台风未来会朝北北西的方向，在今天通过台湾海峡南部，明天进入中国福建。所以在这样的路径推估之下，今天会是台风距离我们最靠近的时候。首先还是提醒，台湾附近各个海面风浪都是明显偏大的，海上航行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民众也尽量不要前往海边活动。另外，也要随时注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在降雨的部分，过去2天持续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已经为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屏东的山区带来了大量的降雨。从星期二累积到目前的雨量显示，在花莲地区累积雨量已经超过了700毫米，台东的山区也有超过600毫米的雨势，而在宜兰的山区大概400毫米以上，屏东的山区大概是500毫米以上。那我们预估今天花东这一带的降雨还会持续。从雷达回波的资料可以明显的看到，其实从雷达回波已经可以看到，台风的中心大概走到我们的西南部海面这里。那随着台风位置的变化，整个环流变成是台湾附近改吹东南风。那因此呢，其实东半部都还是属于东南风的迎风面，所以雨势还是一阵一阵，并且会伴随短延时的强降雨。另外，在恒春半岛、屏东这一带的降雨也会逐渐的增强。因此呢，从定量降水预报的资料显示，在今天上午这段期间，东半部降雨持续，而且雨势会比较大，尤其在花莲跟台东地区，还有恒春半岛、屏东的山区要特别留意。其他的地区则是比较短暂、局部性的降雨。到了今天下午，甚至到今天晚上，等台风中心逐渐移动到台湾的西南侧海面，我们的南部降雨会很明显的逐渐的增加，另外澎湖跟金门的雨势也会慢慢的加大，尤其到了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台风更往金门跟澎湖方向的移动，澎湖跟金门入夜到明天凌晨的雨势会明显的加大，而在今天晚上之后，台湾西南部还是容易有阵雨出现，东半部的降雨则是有机会稍微趋缓。那至于在风力的部分，今天上午台风大概在我们的西南侧这里，主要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直接影响的东南部恒春半岛这一带的风势比较强劲。另外，台风外围环流受到地形的影响，在北台湾以及金门跟马祖也会有强的阵风出现。其中呢，在恒春半岛、北海岸、兰屿、绿岛容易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而北部、东北部、东南部、屏东的沿海，还有金门、马祖，则是会有9到10级的阵风。到下午到晚间的时候，台风走到西南部海面了，台风外围的这个偏南风到东南风的强风进来了，会让我们南部地区的风力，或者是澎湖的风力，在今天下半天到晚间也会逐渐的增强。因此呢，今天在台风最为靠近我们的时候，每个地区受到台风的影响程度跟影响的重点都不一样。首先，在台东跟恒春要留意强风跟豪雨，而宜兰跟花莲豪雨还是会持续的下。另外，在南部跟澎湖呢，南部是下午过后，澎湖则是晚上过后，风雨也会逐渐的增强。另外，在外岛的金门，今天要留意强阵风的现象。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台风更为接近，风雨会明显的增强。至于北部跟马祖，要留意强阵风的现象。中部今天整天受到的影响相对比较小，不过晚上之后，沿海的风力也会有略微增强的现象。以上就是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